讨厌别人爆雷的，因为尤其是因为我自己是喜欢看悬疑推理，我也是、哦、那个在爆雷你真的会气死、欸、因为你从头到尾就在寻找那个凶手到底是谁，因为你在猜，我在猜谁是凶手，你直接跟我爆雷，那我中间看要看什么，要看什么，就小米讲的要看过程啊。对啊，我没有，我那时候华灯初上的时候、哦、不是大家都在讨论，然后我就一直去问那个里面的演员，我就一直问杨佑宁啊、哦、问那个组长说你告诉我到底是谁，我说我真的不会生气，而且我也不会跟别人讲，当然他也 不告诉我，我支持你，就是重点是过程，我决定要不要去电影院看那部电影，我都会先查网路，对，我会先知道剧情大纲，对，好，就前前后后我都要知道了，然后我从文字的叙述判断好不好看，对，我才去看，所以基本上我在电影院坐下来的时候，其实我是知道完整的剧情的。嗯，你们是评审是不是？评审是不是啊？我们看导演国的，看导演的手法，奇怪，对啊，你们是评审。但是如果你知道凶手是谁，他中间有一些悬疑，嗯，是不是他呢？我也会跟着悬疑哦，我也会，哎呦，哎会吗？不会吧？啊，不要不要，哪有？你明明就知道凶手是凶手，根本就不是他，有在假，在这边演，就是你在那边悬疑。不会就会觉得说，哎，这个悬疑制造的不错，原来我是影评，对，我又不是影评，对呀、啊。而且我觉得刚刚除了讲那个爆雷这件事情，我自己是很讨厌看剧的时候被人家干扰。被打扰，嗯，就因为像我之前我的那种 pad、啊、都会出现通知、嗯，所以每次就是你看一看剧的时候干嘛，他就会一直有等等等等的通知，所以后来我就会拿我妈的 pad 来看，嗯、然后我妈的 pad 也很多那种什么可以关掉购物台那个什么 app 的那种，是不是什么那个长辈图？对，就很多那种的。然后我有时在看的时候就生气，因为他一直跳直跳，然后我就太用力就这样，就是往旁边滑，啊、就把整个 pad 摔到旁边，然后那个荧幕整个。质量裂掉，这样子没得看。欸、那妈妈的配的有时候会意外发现妈妈的秘密、欸，我还好，有时候东去西传来就被你看到啦、啊。哦，那阿姨，我真的不想努力了。怎么会有这个讯息？好吗？讯息，宝贝，洗澡水放好了，全部是爸爸。不会。然后因为我真的太害怕被干扰，所以我自己呢，我也不喜欢那种可能看的用手机看或是干嘛的手会觉得很酸，所以我有一阵子都会买这种。之前我买这个神器，我也有，我也有，我也有，夹这个夹这个，那怎么夹？那是夹柜子上，或夹在床边，或夹在床边什么？我之前在看过，是躺着的时候哈，挂在脖子上，就是那个挂脖子，脖子会不舒服，所以这个这个比较就会自己可以。因为我觉得大家还是要选，这还是要选，因为我的那个后来 pad 我换，因为都裂了嘛，本来是小的 mini 换大的，然后大的呢，你知道它会比较重，所以像这种细的呢，它会垂下来，它会垂下来，一直垂，它会垂下来。有一次我就这样，就是算是垂躺的这样看，然后整个 pad 打下来打在我头上。就有一公分的疤，对啊，真的就是头破血流，看到头破血流。那你连那个讯息的干扰都受不了，如果旁边有人一直在那边碎碎念，好，或者叫你去干嘛干嘛，不是更烦？你们看得正开心。雨桐啊，哎，帮我找一下我之前那张5566的专辑啊。不会找那个啊，找那个。但是你们有互相就是约定说，哎，我在追剧的时候你不要打扰我，或是就是这是我的 me time 这样子。会说好就是各做各的，就是他可以打游戏或干嘛。哦，他做他的，你可以做你的。因为像凯西他们喜欢追那个悬疑剧，但我比较喜欢追那个爱情剧、甜宠剧。我跟你讲，那种只要遇到亲不下去，然后在那边咿呀呜，就是呜啊的，就是人家没吐。有什么剧烂成这样会咿呀？拉二胡。对，是有。不是，就是有的时候韩剧他们就会这样子，男女主角已经很近很近了，亲到，然后可能要快要亲到，你想说要亲了，然后他们可能就会突然被打扰，对，他就会亲，或者是有人就在有人突然就是那个室内相亲，室内相亲好爱这样子哦，对，就那个什么，你刚刚说的室内相亲，他们那一处也是这样子，恰恰恰，可是我喜欢呢，我喜欢呢，最近我又追了一部叫做《无法抗拒的他》，好好看。他们两个，我们先去旁边休息。不是，我们另外开一个包厢泡茶。聊一下，你要知道为什么？你说那个叫什么？无法抗拒的什么？无法抗拒的他。我看我当初看，我把它形容成是唯美的韩剧，对，就是唯美的，就是。有点到那种感觉，可是很唯美，很唯美，对，唯美唯美，他在烧你的痒。我看到我弟走出来就说：“你为什么一直在看女生的？”
我弟就出来这样点我，你知道？然后我就说没有，你不觉得这个太好看啊？很唯美。因为为什么我会很气的原因，就是在前面哦。我后来给他快转，就是因为男生要亲到他的时候，那个女的就会是。真的，我重新搞，别吵了，别吵了。你是印度 Michael， 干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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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是印度 Michael， 因为那个女生。就是很秀气，他还在想要不要接受这个男生，所以他会有点这样。所以有些人就喜欢那种就是欲拒还迎的感觉，让你不会被勾得痒痒的吗？会啊，所以我觉得我就是要看他到第几集才是真的要亲。我看到后面，他全部都是床戏。剧透一下，为什么他一直不愿意给他？因为那个男的一直没有办法给他安全感，一直不跟他讲说可不可以跟我交往。交往。你是张齐慧哦，一个浪漫的事情被你讲到后来变闹剧，因为一直不能确定跟他交往。没有，因为那男的就是无法抗拒的他，所以大家都无法抗，就每个女生都无法抗拒，对，所以他其实有好像很多女朋友那种感觉。哦，炸起来，来，好来。追剧让我单身狗又怎样？哦，因为我前一阵子有看一部戏，是姐弟恋的戏，它叫做《理智派生活》。哦，对，很好看。因为这部戏的女主角是秦岚，那之前她已经翻红过，因为演那个皇后嘛，《延禧攻略》。《延禧攻略》，但因为《延禧攻略》太长了，古装剧，所以我就没有追她那部，我就追她的时装剧。那我后来，因为她现实的年龄跟男主角是差十几岁，快要二十岁，可是那部戏的这个年纪可能只有差个八岁而已，没有那么多。可是就因为我看完之后，我就看了这女生，因为她刚好演三十几岁的女生，我自己就觉得说，天哪，我现在三十几岁，我现在如果成绩可以像她一样，在职场上忍忍忍，我有忍耐到底的，就是你知道吗？整个就是会被得救。我知道，对我来说，我觉得是一个可以让我突破的一个方向，她没有男朋友也没有关系，然后我就去看她的整个人生观，比如说因为她现在四十岁，她就会开始讲她自己为什么不结婚，她有一句经典名言，她说了就是说我子宫用不用干你什么事，就有网友说你为什么到现在还不结婚这样子，然后他就这样讲，子宫是我的，用不用对，关你什么事？对，就跟他什么事？然后我跟你又没交完，你不要再闹他，再闹他，要讲错。我就是有台湾狗语不行的。哦，对对对，这句话很有智慧哦，很有智慧。所以就是不仅在戏上，他的戏里面的角色你喜欢，然后你就会延伸到戏外，他这个人的人设是吗？对，所以反过来，我现在觉得，我现在没有交我。我现在没有交男朋友也 OK， 没有交往的人，你现在没有交往的人，交往的没有没有。来来来，把这句话讲一下。我跟你讲，所以对，所以这句话很重要，你就接你那一个嘛，对不对？啊，就接你那一个嘛。对对对，来来，好，先把一个人日子过好，才过明白，过明白就过明白，才知道需要怎样的另外一半。为什么照着月亮做？照着月亮，你跨大字报吗？你跨大字报买哦，北联哦。好，再一次哦。没有没有，再一次，你要模仿那个剧中角色的口吻啊，你不能用你自己的口气。因为是这句话是他跟朋友说的。是啊是啊，那你就比较当时的情景。就是姐妹涛在讲的，对不对？对对对对对对，先把一个人的日子过明白，才知道自己需要怎么样的另外一个人。哇，蛮像蛮像。对对对。这部戏我看了就好看了，对，他刚好就是在讲三个女人，它里面好多经典名言，超级，他就是在讲三个女人，有结婚的，有单身的，然后有被劈腿的，被离弃的这样。你有时候看到这个婚姻的时候，他们很甜蜜的说，哇，好想要恋爱。可是他走到另外一段戏的时候，另外一条线的时候，他突然被抛弃了，被介入了，喝咖仔，我没有结婚，你会这样子，你就会跟着一起，跟着那个戏里面这样子游走。应该是说，在你现在的状态，他们找到一个可以跟你现在状态可以符合的戏，然后从里面得到安慰。对啦，对啦，对。我觉得有时候是可以从戏获得一些勇气啦。我们会自己去投射在可能自己的爱情啊，或者是亲情。那我自己个人的话，我是觉得追剧很重要，它让我跟我的妈妈重修就好。跟你妈怎么了？对，跟妈妈感情就恢复了。
就比较好，因为我其实跟我妈妈，因为我们家就是我单亲嘛，所以其实我跟我妈就是相依为命，又很亲密，但是又常常会很容易吵架。因为我妈她不是一个什么话都会说很清楚的那种人嘛，就是她常会比如说她要去做那什么心脏支架，她是到前一天她才跟我说，妹，你明天可以陪我去医院吗？就是因为我明天要去装指甲，这么突然，对，欸、那大手术呢？然后我就生气，我就觉得你为什么到前一天才跟我说？他说没有，因为我想说就很担心，你要工作、啊。没有，我妈讲，她说没有，我就想说就是不用那么麻烦呐、啊。我妈讲话都这样，不用那么麻烦了、啊，我也可以，我没想说那么严重什么的、啊。所以她都是用这种方式来处理。听起来有时候会气哦。对，然后因为我看了那个我的蓝调时光、嗯，然后这一部剧它其实主要是在讲那个济州岛上面的岛民他们的各自家庭啊、爱情啊什么亲情。对，然后它有很多条线，然后其中一条它是在讲有一个男生，那个男生跟他的妈妈，因为他妈妈后来又就改嫁，嗯，所以他跟他妈妈就是有很多的误会，然后到最后现在最新啊，我现在会爆雷、啊，会啊，你会爆雷，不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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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就他们之间有一些影射一下了，就有会解开。误会，就是我觉得有一些亲情是没有办法解开的。然后我就开始，因为疫情的关系，我又因为我的工作就不太敢，就是常常跟他吃饭。可是我就变得，因为这个剧，我常会传讯给他，然后视讯，我就比较会听他唠叨啦、嗯、对，然后讲话很难听，我也就是不会生气这样子。然后后来呢，有一次我妈就这次520啊，我妈竟然送我那个520礼物哎、欸，哎呦！然后我妈，因为我那天我还记得我在录就在录影，然后我收工的时候我还想说啊，520又这样结束，我都没有做什么事这样，嗯、结果我妈就传了这个皮夹的照片给我，她说送你，嗯、我说这是什么？她说520快乐，好感人啊！哎呦。妈妈也改变了、欸，对，就是妈妈可能也有追那部剧、嗯。对，我觉得也是因为自己有先改变，就是说你常常可以接受她这样情绪的东西，你会觉得，哎、欸，妈妈发现你变得比较温柔，她自己也会，对，我觉得她会感受到、欸，就是一段关系当中有一个人开始改变，那个关系就会产生微妙的化学变。对，没错，我就觉得真的蛮棒，那部戏也很好看。最近有一个女网友，到处抱怨说她男朋友太黏她。嗯，好，那明明是你来黏我。可是呢，当有朋友要找这个男生出去吃饭的时候呢，男生就说：“哎，我不能去哎，哦，我那个女朋友真是的，太黏我了，她都要我陪，所以我不想出门。”啊，其实明明是这个男生不想跟那个人出门。后来我仔细研究这个女网友到底是谁，因为我一直怀疑是我老婆。我跟你讲哦，赶快他那个发文的 IP 位置查一下。到我这个年纪哈，我真的。好，有点没那么爱去聚会啦、哦。我这个是一个感触。有的朋友呢，我吃了一辈子的饭，从来也没从他身上赚过一毛钱。然后我真的不晓得一直跟他吃，再吃下去还能怎么样？有什么意义可言？就是一种推共推的感觉。啊，可是他每次打来很催眠哦。哎，沈兄啊，大船入港喽！哎，赶快出来啦！有一个陈董，哎，你们那个台南合作，哎，搞不好哦。搞得500万、800万不是问题。嗯，我终于又相信他一次了，去我又后悔了，扯了半天。好，回来我想想说，不要再去了，因为真的从他身上赚不到一毛钱，而且就把自己喝个烂醉，对身体也不好。所以呢，后来我就懂了嘛，就是要打来我说，哎，不行，我老婆现在很反对我。好，深夜出门哦，因为啊总是都有一些不 OK 的事情，所以我老婆就是变成我的挡箭牌。挡箭牌到后来，那个人恨我老婆起来了。对，你啊，那个老婆娶错人了啦，你不要一直都听他的话，你一直听他的话啊，那个影响你的运势啊，影响你的前途。对对对对，我呢真的是一个盾牌，就是推掉通告。他所有的工作其实基本上呢。都是他自己在决定的哦。可是呢，他都会用我来做挡箭牌。哇，就是说，哎，你问一下，你问一下 Julie 好了，因为他我的事情都是他在处理。哎、嗯，我这样讲出来是不是大家都知道？对啊，你先讲出来、啊，从今天以后没有人会相信反对。没有，就真的是我在处理哦。对，那其实就是他自己决定的。不是他也真的让我处理，只不过我没有决定权。哦，你处理那些繁杂的细项、啊，然后呢？你们家跟我家是一模一样哦。嗯，那个说玉林哥，那个活动多少钱？哎呀，钱，我视金钱为浮云，我不管钱的。你跟我老婆讲啊，电话给我老婆，我老婆多少钱？我老婆看我就比这样。
真的差不多这个意思，应该都是这样吧？对，因为呢，常有一些节目的制作单位会邀约他说，你要不要来上节目啊？上个通告这样，然后他就觉得，你知道，从主持人然后再去上通告，他其实心里有一个坎，他可能有时候会过不去。嗯、对，第二个是因为他觉得说，他比较不太能够叙述一些什么家里面的故事啊，或者是什么，他没有什么可以分享。他说，嗯，我觉得我还是不要去好了。那有一次，因为有一个是相熟的制作单位，然后呢邀约说，哎，可不可以拜托你老公来上一下这样？那因为跟我也很熟，我就当然去说服他，我说，哎，老公上一下嘛，这样子，算当帮个忙，对，帮个忙。他就说，他也是这样。是只要五吗？五十吗？对，他是我以为他是说不要，他说没有这样过去。他跟我比了个手势之后，我就想说，好吧，那既然这样，我也一直在就是推掉人家，我就跟人家讲一个价码好了，我就用价码。既然他都开价了啊，那就表示 OK 啊。不是，其实他是真跟我讲说不要不要，可是我是在想说没关系，那我就开一个价钱，让这制作单位我觉得是说可能觉得价位太高了，就说哦那算了这样子，这样也不会不好意思嘛。比较合理，对，我就说哎不好意思哦，因为其实他都平常没有在接通告的，那就是说如果真的要他上，他大概就是这样子的价钱，包括小红包，对对，车马费意思意思一下，对对对，然后他就说哦这样的，那我跟制作人商量一下，这样大概过三分钟打电话来说 OK， 哇哇。哇，那不是就推不掉了？弄巧成拙，你本来想用五万来让他知难而退，对，让他那个自觉无趣这样子。对，结果他跟我 OK 完了之后，换我难做了，完蛋了，我就开始这样手手手手，他旁边说。哎、欸，那个哈、哦，那个人家很有诚意，那讲这个，他说我不是跟你讲不要了吗？对，啊，不是五万吗？就为了这个这样子，你回过头来要怎么跟那个工作人员解释？他就跟我说，你就跟他讲我出国，我说这。疫情出国，我怎么讲？你可以讲一个，就是理由不能用，太掰了。對對對，所以他其实我要讲的意思就是说，我老公都会用我做挡箭牌，他没有在管说我好不好做人，嗯，或者是我好不好跟人家讲，他都是用他的心情、思维逻辑在讲，所以他就说那你就处理就好了。他觉得你一定可以搞定，但殊不知你的头皮硬到不行，我已经是麻到，对对，我真的很抱歉。好，大家都知道了，以后那个凡哥如果没有接通告，就是他自己的问题 ，OK？ 所以机车的不是 Julie， 对对对对对，难搞的是凡哥，真的，我跟你讲，为了他，我真的哦，头发都白好多。有的主持人，因为他觉得他的定位是主持人，所以一般通告邀约他不会去，那谁可以这样？就家里很好过的那一种，没有啦，不是这样啦。我觉得是，我要把它怪罪于就是这个心理，就是水瓶座会这样子。啊，干嘛要这样子？没有，他就觉得说，因为他的工作就是主持啊，那他如果说他像来宾一样就来讲故事的话，他就觉得说他可能不一定会表现得那么好。是，我觉得圈内可以像玉林哥一样，就是讲故事也讲得很好，然后主持也主持很好的人很少，对，就是因为一般在主持的时候跟上节目的来宾其实是完全不一样的。我三岁的时候，我爷爷哈给我一个匾额，我到现在都挂在我家，好，上面写四个字。前来就干！你三岁的形象，你那个可不可以 copy 一份给我？我的中心思想是这样，就是我不会去挑工作。对，我知道有的主持人是这样，他人设成那样，所以叫他去上通告，他有点别扭。但是我总觉得有时候那个节目停停走走，主持去去留留，对嘛？啊，有一天节目没了。嗯啊，你放不下那个身段，因为你之前就没这样了嘛。嗯、对啊，你现在又很难说啊，再去各大节目游走。对啊，那你怎么办？你在家里面浪费电了、啊。浪费电就不要坐关灯就好。上空，所以宁可呢，趁自己好的时候呢，让自己多元化的接触，好、哦、这转那转。啊，没了这个又有那个，嗯，对不对？我是认为，我等一下会把他电话号码给你，你好好跟他聊一下。你很难得在节目当中讲真心话，而且是有用的话，而且是有道理的。我还蛮怕跟凡哥讲电话，因为我当过他分手擂台的制作人呢、啊。凡哥话匣子一开哈，你大概要预留三天的时间。干嘛这样？他好会扯哦，那你又想会扯？对，那他应该很适合来上节目、啊。他比扯铃还扯。OK OK， 这是其中。一个，这也是最近才发生的，就是我老公喜欢在女儿面前当好人，然后妈妈都是坏人，就是妈妈是那个 say no， 然后爸爸都说 yes 的那个。那其实真的不是这样子，
因为每一次呢，比如说我女儿如果说她想要买一个东西，然后她爸爸的第一个反应对我，就女儿不在的话，我就说，哎，你女儿最近好像想要买一个什么，她都会说，一定要吗？需要吗？好麻烦哦，这样大概之类的。可是女儿如果问她，就说啊，为什么不行呢？只要你喜欢，爸爸都买给你啊，就是这种的，你知道吗？那我最近就吃了这个暗亏，就是这样子。就有一天我女儿就说，哎，她想要打鼓。那打鼓以后呢，就练习练习，她就越来越有兴趣。她就觉得说，我觉得我的工作室里面我需要一套鼓。那我那时候在想说，那如果真的买鼓的话，那个鼓就会很吵，所以我就说，那我们商量一下，用电子鼓。电子鼓啊，对，因为电子鼓的话，你就戴耳机的话就不会吵到别人。但那个没感觉。对，然后我也上网 Google 了一下，我觉得哎，那个价钱是 OK 的，我觉得是可以的，就算万一他玩一玩不玩，我觉得也没有关系。然后我就跟他爸讲，说，哎，你女儿要买一套鼓，他就讲不要吧，买鼓干嘛？要打就去教室打就好，或者是谁家打就好，你买一个鼓就占地方，就跟我讲了一堆。然后我就觉得哦，那我可能要去跟女儿讲，她可能会失望。可是我就想说没事啊，那爸既然都这样讲，就第二天呢，我正要去讲的时候，我发现他们两个不在家。车不在，因为我们家两台车嘛，一台车不在，然后两个人不在，我就打电话，我说喂，你们在哪里啊？因为我很少他们会出门不约我一起或跟我讲一声。他说啊，我们在乐器行啊。我听到那个他说在乐器行的时候，我整个火就已经上来了，你知道。我心想说好，那我再看看你们到底在干嘛。我就开了另外一台车，因为离我们家只有五分钟，我就开过去，我就看到现场，看到他爸爸在扛那个已经人家装好的那个，就是买真的鼓的。然后回到家，你知道，我就坐在家里面，我就想说现在是怎么样。他说哦，对啊，爸爸真好，我昨天跟你讲的不像妈妈，对，有够机车。他说没关系，我觉得他说我刚刚买的时候我还跟爸爸讲说妈会不高兴，爸爸说啊没关系啦，他如果不高兴我会跟他讲。啊，可以讲吗？这种可以讲吗？这也不能跟女儿讲什么东西，这也不能告诉女儿，也不能。然后我就猜他台呀。其实我真的觉得买了是 OK 的，你知道，我本来想这样讲。你本来就是 OK 嘛，电子鼓有什么不 OK 的？本来你就是 OK 的。他爸居然可以装的若无其事的说：“对呀、啊，我觉得这鼓很重要啊，而且是乐器又不是玩具，对对对，为什么不能买？你被弄了你。”不是，而且最讨厌的是，就是说不要的是他，带他去买的也是他。对，然后我站在那边变的是好像还要怕妈妈不开心，然后他们讲说：“嗯。”然后完了，像我们两下。要去吃下午茶，你要去吗？不去。那你就是不开心啊。对，就不开心啊。哎，微辱微辱。是我以前曾经帮男朋友挡过的，就是他撞烂车子的烂摊子。他撞烂还是你撞烂？是他。是他，真的是他，真的是他。因为那时候就是他那时候就梦寐以求想要一台车子，然后呢加上他刚好就是有了一个新的工作，所以他就跟他家人说，哦，就是可不可以买一台新车啊什么的。然后他家人那时候还想说要不要买台二手车就好，但他就坚持说，哦，我就想要哪一款的哪一排的车子，什么那台车子性能真的非常的好，而且又安全什么的，所以他就觉得说就是一定要买这台车。所以他家人那时候就想说啊，好了好了，就恭喜他，就是找到一个好工作什么，就帮他买了那台车子。然后买了那台车子之后呢，就是才落地一个多月之后，他就撞烂了。对，那他撞烂的时候是什么情况，你知道吗？当时你有在旁边吗？当时在车上吗？我其实不在的。还好，要不然你就被他定位成不吉利。男生很怪别人，对，真的会这样子。然后他那时候是怎么样？就是他其实就是因为他那时候加班嘛，然后就加班之后大概一两点的时间，然后还跟朋友就是聊天啊，聊到两三点什么的，所以他就已经有点疲劳。所以他那时候去开车要回家的路上的时候，就开，就是突然就是度咕度咕的，然后就往人行道一开，就是一转，就一度咕就啪撞上去了。天哪！然后他一撞上去之后，但还好他人没有事情，但他就立刻就打电话给我说怎么办，宝贝，我出车祸了什么的。我说哈，你出车祸？然后他就说对，他把车撞烂了。我说天哪，怎么会这样子？我说那你有喝酒吗？他就说哦，他没有喝酒，他就是太累这样子。我说好，那你不要动，那我就现在立刻过去帮你把车开回家，因为他开车到家里有一小段路，所以我就
立刻这样子坐计程车过去，然后到那边现场之后就帮他把车给开回家，然后呢开回家开、啊、对，其实还可以开的、哦、然后他就开回家停好之后，然后呢他就开始醒了，就想怎么办怎么办，完蛋了，就是隔天他爸妈如果，因为他那时候跟爸妈住嘛，隔天爸妈如果出门看到，难交代了，对，看到他车子就是撞烂了、啊、一定会念他或是骂他、嗯、所以他就想说怎么办怎么办，他说哎、欸、宝贝还是就说是你开的，你来顶罪，对，他就叫我来顶罪，你知道吗？可以，我就说哈，就是天哪，我这样子，就是我们两个在刚交往没多久，然后你我才跟你爸妈见过几次面，如果我这样子做的话，我觉得你爸妈一定讨厌我，对，一定很恨我，讨厌死你了，对，他就当作你是扫把星，对之类的，他叫你以后不要开车了，以后骑扫把，怎么了？他就一直求我嘛，他就是求我，那我当然就觉得。好吧，因为热恋那时候嘛，就想说，好了好了，我担、哦、我担。你好容易被冲昏头。对，我就担了，你知道吗？然后我就隔天就硬着头皮，然后我就写了一封很长很长像论文的那个简讯给他爸妈、嗯，就说哦，就是阿姨不好意思，因为我最近就是想要学开车啊，然后呢就是谁谁谁就很好心啊，然后就想说要借我车，然后带我去学开车啊，嗯、然后我们去练车什么，但没想到就是我就是一个太紧张，然后把车。给撞烂了，然后重点是什么你知道吗？重点是我隔天哦还陪着他，然后呢我们两个去找一个你知道人烟稀少的广场还什么，然后去找一个地方还假装一个假车祸，然后把车停到一个就是撞到一个墙，然后停在那边然后还拍照然后留证据给他妈妈这样子。我如果是你的男朋友爸妈，嗯，我会强大的恶感你知道吗？我儿子交一个女朋友，这女朋友开着我们家是买车的，然后就撞个稀巴烂，就会觉得这个女的就是不 OK 嘛。没错，而且才刚交往没有多久，所以那时候其实我就这样传的时候，就天哪，我就整个一直冒冷汗，然后就想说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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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哎，肯定三个月后要分手了。对啊，现在马上就要分手了。对，就觉得说家人一定会不谅解什么的。然后后来果然就是有一次，我就去到他家的时候，然后他家人说，哎，我就哎嗨，然后就说哎。好久不见，那哎、欸，我们要不要来聊一下天什么的？果然一坐下来之后啊，然后我男朋友在旁边，他就开始先聊说，哦，你最近就是上班为什么每天都这么晚回家，偶尔还出去喝酒什么的，然后就开始念他，念完他就顺便话锋一转，转到我这边来说。哎呀，就是如果女生呢要考驾照就应该去驾训班考啊，但是你知道我心里想说其实我有驾照，对，但是我也不敢讲说我有驾照，就是只能硬着头皮然后让她妈妈念，就说你这样子就是不行啊，不应该，应该就是去正当的正规的地方啊，你这样太危险，你这样出去如果像三宝然后这样出去撞到人家或者是撞到路人什么，这样太危险了什么什么，你就会有刑责啊，就啪啪啪一直念念念念，然后念了一个多小时，然后我就天哪，我就在那边，然后尿一直憋，一直憋，一直憋，然后也不敢去尿，对，也不敢上厕所，就让他这样念完，然后念完之后，我就真的，哇、哦，立马你知道骂我男朋友，分手，对，然后我就骂他，我就说你这样真的很没有guts，很没有担当哎、欸、什么的，然后他就一直跟我道歉，然后最重要是什么知道吗？最重要是说道歉完之后，他就跟我道歉完之后就说。哎、欸，宝贝，我这个月就是因为我妈不帮我还那个车贷，对，就说因为你的事情就你们大了要自己去处理什么，就是还有那个车祸事情，他说哎、欸，还是你可以就是借我一点钱，然后帮我付一点，嗯嗯，然后我当下就觉得天哪，你怎么这么瞎？然后我当了他的挡箭牌之后，我还要借他钱，然后就是帮他垫这一笔钱，然后重点是什么？就是他也没有要还我的意思啊，对，他也没有，你借了吗？你借了，我就借了，真的是被爱冲昏头哎、欸！对，我就借了，然后因为他也装作没事，他就说哦，我下个月领薪水给你，但他就也装没事什么的。那你们在一起多久分手？还蛮快的耶、嗯，应该两三个月吧。对就这件事情之后，我就心里就有疙瘩，就会就觉得这个帅还是怎样。就还 OK， 很烦，你想讲什么？对、啊、所以我觉得，因为发生这种事情，其实对你来讲是好的，因为除了这件事情本身，你也看出来他的个性，就是他不负责任嘛，然后对金钱没有观念嘛，然后车也开不好嘛，对对啊，车也开不好，真的这是重点。所以后来我就真的觉得这样子不行，然后我就心里有疙瘩，但是因为想说要跟人家分手，你也不好意思跟人家要钱，所以就算了算了算了，对啊，就几万块就算了。我们家。
是只有那个 我老婆有一阵子不知道中什么邪、哦、那个一直在磨轮框啊，我的人有强迫症，轮框有一点痕迹、哦、我就想要去修复它、嗯、那同一个修车厂一次两次三次，因为我每次我都帮我老婆顶罪啊，说是你磨到的吗？是我弄的，到 第四次哦，真的不行了。那我老婆哀求我说：“拜托拜托了，你不要跟他讲说是我。”我说：“哎、欸，第四次我还是我，大家分摊一下嘛。”那我老婆就很爱面子的人，到最后谁倒霉你知道吗？就是我有一个好朋友，每次都会帮我开车去修车厂、哦、啊，对我还蛮好的朋友。我说我朋友要帮我开车的时候，就你啦。我跟你讲，你不要讲说是我，你不要讲我老婆，就说这次是你。坏人，不要坏人啊！说技术太差，对不对？对，这个不愧是修车厂，他本来就是要修车的，干嘛在意这个面子？哎，而且他们一定很欢迎你们来啊，就欢迎你们来，很开心。因为每次我也都付足额的钱给他，可是我比较爱面子的人嘛，不要跟他觉得，而且每次都同一颗轮子，真的离奇了。我在想，要不要把那整个轮子都换掉，就没有轮框可以磨了，对不对？来，威如，你的见识。维护男性的自尊，就是这个键。哎，你这一生都是啊，受尽委屈，然后再维护男人。也没有了，也没有了，但就是有几个，就几个男朋友，就是比较那个多重要的。然后像这个男朋友，是因为他当初就是要升迁，然后就有个机会可以去新加坡工作，然后他那时候就真的很开心，就觉得哇我要争取，然后我就想说哇你真的很上进很棒，我也觉得很支持你，就赶快去工作吧。就是你还支持他，可能去新加坡你们就变成远距离了。可是我觉得因为新加坡其实还好，没有很远，我觉得还可以接受。如果你说去美国的话，我就觉得可能就要哭哭啼啼一阵子，因为想说嗯就是时差什么一定会分手。但新加坡偶尔就是可能你放假的时候还是两三天还是可以回来一下、嗯、所以我那时候就其实都很还蛮支持他，也很鼓励他，就那你赶快去吧，你赶快去吧。然后呢他也那时候也很开心，然后也觉得嗯他离这个升迁机会就是很大，就大概八九不离十应该就是他了，就是没有别人，他觉得他旗下公司的那些其他人都不怎么样什么的，所以他觉得嗯就是很有自信。所以他出去的时候也会跟朋友讲这件事情，就是说哦我差不多就是可能过几个月就是准备要升迁啊，然后可能要去外派去新加坡什么，他也很得意，就是在朋友就洋洋得意的就开始讲一大堆。然后呢他朋友当然就很开心，想说哦好吧那我们就帮你庆祝啊，就男生嘛、嗯、就最喜欢借题发挥，對對對對，找事情庆祝了，惜别晚会，对对对，然后就开始每个礼拜就开始安排啊什么聚会啊健行啊吃饭喝酒什么等等等等。然后后来就发现几个月过后怎么就是发现活动一直办，他人迟迟不去新加坡，他没有要出力吗？还就发现几个月过后怎么就是发现活动一直办，他人迟迟不去新加坡，他没有要出力吗？一个月了，两个月了，三个月了，想说你怎么还在？怎么还？就礼貌性就问了一下。说 party 不能停。没有，他们趴累了，真的趴累了，所以朋友也累了吧？对，就想说奇怪，因为朋友会起嘛，就想说起了那么久，就想说怎么还在什么？然后就有一次，我们聚餐吃饭的时候就有问，就是他就男生的朋友就开始聊天，就聊到说那你那个升迁就是你不是要去新加坡，后来现在是怎么样情况什么之类的。就一个月前他就已经知道说他的工作已经被别人拿走了、其实已经没了，但是他就拉不下脸，爱面子也不、party 照去，对，因为你也不能就说 就是要排解心情，因为心情不好所以必须要 party， 怕丢脸啊，所以人家办了那个惜别晚会他也照去，然后也是目的，对啊，舍不得离开你们，我在新加坡啊，其实他哭带海南鸡饭回来给你们的，结果他哭的是因为他工作没了。对，那但事实上他其实他的工作是已经没了，但是他也不好意思讲什么了。然后所以是人家当下在问的时候，他才说他就你知道灵机一动，突然就推给我，就说没有啦，就是因为就是维如就是他就是太想我啊，就是不想我走啊。然后对，就说如果我走，就说我威胁他说如果他要去出国去工作的话，那这样我要跟他分手什么的。然后他朋友当时还说：“哈，你这样子怎么这种幼稚啊？幼稚啊！你再次被定位成不吉利的。”对，所以我当下也是哑巴吃黄连，你知道有苦说不出。我就当下也是觉得怎么办，就是
我也不好意思反击，因为我不知道，没想到他会突然来了这一招这样子，所以我就哦对啊，我就觉得这样他去到那边哦，所以我也就配着他演出这一出，然后导致于他朋友就好像就是觉得我就是你知道不懂事，不懂事，然后因为这样子他朋友就不能升迁什么什么的，我就觉得天哪，我这把剑谁要帮我拔？然后你知道就是很想拔，我女儿就是那耳温枪咚，然后一看啊。我女儿也会哦，然后我说怎么样怎么样，嫉妒爸爸爱你爱到无法度，不过人哦，穷则变变则通啦，我一直都鼓励大家要有正面能量，去年疫情爆发的时候我们演艺工作全面停摆嘛，对，好那个看不到尽头，然后我第一天很开心，嗯好好休息，第二天嗯恢复元气，第三天我开始恐慌了，开始害怕，三天而已。你看哦，即便我这种巨星，我都恐慌哦。是，对对对，是。对对对。那我想说，哎，这样子不行哦，一直这样废下去，哦，每天看剧也不是办法。嗯。后来怎么样调节？我的人生很多转折哈，都是神奇，你知道吗？我就半夜哈，神明托梦，我就梦到很多龙虾在咬我。那我的床都是水这样子，我跟你讲说也奇怪，我隔天哦就遇到有一个海鲜业者，他问我愿不愿意直播，我说好赚吗？他就跟我举例说谁谁谁然后一档直播赚多少钱，哦，我有看到，对，我说真好赚 ，OK， 于是呢我第一档就去直播卖龙虾，我第一档业绩就做200万了。哇，所以龙虾先来跟你托梦，龙虾神呐，什么神啊？海龙王，海龙王。所以玉林哥这意思就是说，也许在当下你会觉得你好像失去了很多，但是其实静静的等待，也许会有一些意想不到的机会。对你不要颓丧，你不要怀忧丧志，你想说在家里面什么事都不能干，哎，很多人在家里面光靠直播也赚不少钱呢。对，确实。其实我上礼拜录完影回家以后，我第二天起来我喉咙。超痛的，然后我就想说完了，天哪，因为录影现场摄影棚人这么多，会不会遇到什么人然后被传染到，然后就赶快先快塞，就没有，然后后来我就仔细想说，可是我喉咙真的很痛，为什么呢？就是你啦，就跟你一起大吼大叫超多以后，然后我老公说你就是不要跟他吼叫，因为我平常讲话就是属于一种比较优雅的状态，因为你是淑女，对，啊，但是因为我感染力很强，对，被你启发以后，我就大吼大叫了好多集，以后回家喉咙痛。不瞒您说，我们的节目快两年，这两年来我每次录完影隔天哦喉咙都痛，纯粹讲话讲太多。然后那天也是我忘了前一天有录影，因为是喉咙很痛，然后加上最近大家闻病毒色变嘛，我就，啊，怎么办？就是很担心。我越想，快呸，吐出一口老痰，好了，喉咙就好了，我就变好清亮。咕咕咕你要不吃公鸡？我一年会担心收入中断的问题吗？真的会啊！其实一开始我那时候知道确诊的时候，旁边也都会说没关系，你就当作在家里休息。但是不可能，真的会担心没有收入，因为其实那时候一块塞两条线的时候，你就马上你就要先通知我前一个礼拜接触过的人嘛，然后也要马上跟这个礼拜对这礼拜工作讲，那礼拜就有四五个工作就全部取消啊，也四五个，对，其实那个要算多啊，就这样全部取消，真的很担心。而且我那时候还是因为我比优心哥早两天，我落完两天我就是零加七，就好一点点。那时候我是七加七啊，所以我等于会直接两个礼拜是没有工作状况。那又刚好我是5月23，所以我是5月底嘛，这一完我是月底要缴房租。没有出了，天逢连夜，对，要缴的东西，雪上加霜，不能不缴，所以你是月光族咯，就是有一点，就一定要有收入才能够交出去。因为上个月在前面一点点的时候，因为也是因为疫情刚开始变得起来，然后又被影响到。我第一次听到有艺人朋友讲这么写实化、写实化的细节，真的，啊，又要缴房租了，要缴房，我缴不出来怎么办？被隔离又没有收入，那你不能跟房东太太永度伟哦。永度伟怎么样？赌怎么赌？怎么弄？你该不会剩我的？应该剩两万啊！哇，不能啊，不能啊，不能啊！你一定有道德的，你有试过？
不是，没不行不行。那你有跟房东太太讲说，因为没有讲啦，因为其实也是第，我就这个月是这个样子嘛。那我想说，那就好了，不要让房东太太就是觉得很困扰。难做人啊，对，我真的是用借钱先去度过，就是月底那个状况去度过的耶。你借钱缴房租啊？借钱缴房租啊？所以我最近还要你好老，你好老，你不要演啊你！现在猎物没有，我本来都好好的，我也是来这边要一直吼。就上个月真的很写实，你知道吗？就又没钱，然后很担心，然后还要借钱缴房租。但这个月就恢复之后，目前就比较 OK， 就可以把刚刚借的钱都还掉。你们一个月房租到底多少钱，带给你这么大的困扰？啊，就3万啊！为什么要停住？立刻留下停住！怎么可以这样？你不能这样笑他，这是一件很……对啊，每个人很励志，对啊，每个人每个人的困难啊，每个人不同嘛。而且说不定他的钱是因为都在股市啊，对啊，刚好这一段时间有限，对对对对对，就是说他资产多元化啦，啊，搞不好他房子无动哎，就是他身上没留那么多现金，鸡蛋不要放在同一个篮子。我真的有其他投资啊，所以那时候当下只能这样，我还要解释那个很奇怪哎，好烂，不要再解释。心酸，我很心酸的感觉。没有关系，这样子大家就会想要发通告给你，因为你每个月房租3万嘛，对不对？至少要把这个 cover 掉。唯一没关系的，你如果真的很缺钱哦，你来找哥啦，哥哈，哥就好好的教你说，我以前没钱的时候怎么过来的。好，谢谢哥，是一个经验的传授。对对对。